感冒，就是喉咙有点紧。好，其实可能咳久了，就是这边左胸有点疼。好，放松啊，没事儿。喉咙是吧？嗯。有咳嗽。嗯。好。电到。电到了，电到是好事儿。嗯。好，现在动动肩膀，喉咙吞一吞口水，现在怎么样？这松多了。松多了，来，口水再吞一下，喉咙怎么样？嗯。好啦，好啦。哦，行了。那咳再行了，就行了。对呀。哦，还有咳嗽，感觉想咳吗？现在应该不会了。现在不想咳。对呀，因为针已经扎上去了。谢谢。咳嗽好多了，而且这边本来胸闷的，昨天扎完针之后到现在都没有胸闷，对，都很好。好。那不过就那这里呢？咳嗽呢？你不是跟我讲说咳嗽吗？对，咳嗽也减缓了，大概有50%到60%。哦，不错，好。对，然后现在衍生了一个问题，就是后头来这个地方。转过来一点给他看一下，哎，就是这个地方疼。昨天晚上就这个地方，大概风池。这里是吧？嗯。好，没问题，老师给你扎。还是要咳嗽，对不对？继续给你扎。这是台湾的针呢。嗯，对。来，那你疼是吧？老师先从这里开始给你扎，先用胆经的方式给你扎哈。来，先痛摸摸看还痛不痛？脖子不痛了吧？哎，大概还3分。3分啊，好，再来一下。2分。好，往上往下。还在同一个地方。好，现在呢，动一动，头上下一下，还是一点，手放在，不压，就是压了。哦，靠近，在这里。对了，到膀胱经去了。好，再动一下吧。现在呢？压才疼，哦，那好了，行，那个没关系，喉咙再咽一下口水。不是清一下。没问题，现在怎么样？喉咙再扎一针好不好？好，那这里要不要再扎？不用了。这里应该不会了，这里 OK 了。喉咙再扎的话，老师这样扎啊。好，再喉咙再清一下。哦，好多了。没痰了。没有痰了。胸部要不要怎么样？其实昨天扎了就很舒服了。好，那就不用再扎了吗？还是给你补一针好了。好，真好。这样全部就应该没有问题了哈。这是在心包经给你扎的，因为你比较高，所以老师给你扎的比较高一点。OK， 好不好？好，行了，谢谢。哎，不动。好，现在再感觉一下，脖子动一动。对，我昨天没什么声音，今天完全恢复了。好，谢谢你。